死我了，快看！烫吗？夏天最尴尬的事情就是坐久了屁股又黏又湿，还好有这个冰垫，摸起来冰冰凉凉的。它里面是冰晶材质，沙发和凳子都可以放，在车里面放一个，平常开车也不会感觉热。要想屁股舒舒服服，坐垫必须软软乎乎。这个蜂窝坐垫专为久坐人士设计，全方位衬托起你身体的重量，分散臀部和大腿的压力，坐上去超舒服。不试试永远体会不到放松的快乐。蜂窝结构，特殊材质，久坐不变形。夏天啊，再也不用开空调了，真是居家、驾驶、办公的必备产品。不管是自用还是送人，都很合适哦。